搅拌奶浆，以便更快排出奶浆。取出托盘，打开排料口，排出奶浆。排出奶浆之后，倒入清水清洗干净。排出清水，若是未干净，继续倒入清水清洗。拔出定位片，拆除出料嘴、传送轴、膨化泵。拆除出料嘴，拆除吸料罐，清洗所有配件，建议第二遍消毒水清洗一遍。清洗完毕，组装出料系统和膨化泵。安装膨化泵、传送轴、出料系统。更换膨化泵垫片，装好托盘以及排料口，至此清洗和安装奶盖机就完成了。